你别笑。哎，这行不行了？睡个觉啊，打呼噜磨牙又放屁的，哎，这愁死我了。哎，哎行，我得想点法。天哪！这坨肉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哇哦，你就在这儿吧。哎呀，这身上的，这身上的这刺挠，哎呀，哎呦我，这蚊子给我咬的，这这些包啊，哎呦我，这太刺挠了，哎，我咋跑外面来了？这是我昨天不搁炕上睡的觉吗？这咋跑这儿来了呢？这跑外边来了，哎，那有可能是睡毛了。喜欢我们的节目吗？喜欢我们的节目啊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加收藏。哎，你寻啥呢？说句话呀！记得点关注。